那么随着七月份疫情渴望降级解封的预期心理之下，富里乡八月份登场的六十担山金针花季是否会如期登场，除了是备受游客关注，乡代表潘务本在今天的定期会上针对了乡公所在园区新设置的两座蓄水池未来该如何使用管理，建议乡公所要提早规划应应措施。六十担山每年八月份金针花季登场，伴随着而来的园区民生用水不足的问题，始终都是公部门以及园区民宿业者和农民的困扰。当初这个东半它是要给我们要用在厕所，山上没有厕所，要来建三座还是两座厕所。富里乡公所为了改善园区公厕设施不足的问题，特别争取并且在今年完成新建两座蓄水池。面对园区水情吃紧，乡代表潘务本则质询反映在地农民及民宿业者的心声，期盼新建制的两座蓄水池也能供给园区使用。那我有一个建议，是不是说有两个蓄水池，说一个给你们那个部落的这里面要用的一个给他们发展协会，这样是不是可以来选择？乡长陈荣聪也进一步说明，由于水源水质不尽理想，若要供给民生用水之用，乡长表示将会再与园区协会以及民宿业者、农民共同召开协调会，寻求三赢的解决之道。记者石玉兰，富里采访报道。